会的刘娟娟，流水的娟娟。这边应该有一些同学也看过我很多次，但我们应该也是有初次见面的。有没有人今天跟我第一次见面的？你以前从来没有看过我的，可以举一下手吗？有，太好了，我最喜欢认识新朋友。马上走到新朋友面前。好，走近一点哦，就是看到我的名字这样写。那我在校园福音团契台南的办公室担任全职的传道同工。我在台南已经进入第7年了，所以过去在台南的6年，其实也常常有时候就来到你们教会的团契分享。然后我之前也几年前曾经去过一次你们的学前灵修会，不过也有好几年前。我这次来这边想，我上次去你们学前灵修会分享，好像又是3年前。你知道3年就一代了，对不对？3年就可以把一个国中念完，或把一个高中念完。所以你如果是3年前在那个什么出火营地看过我的，代表你已经老了3岁了。好可怕的话题！有没有3年前没有在出火看过我的？哇，太好！今天大哥哥大姐姐快拍手！没有人要拍手，是不是？对啊，然后其实我一直都很喜欢来你们教会分享，不管是平常星期6的聚会，或者是来这样的学前灵修会。这个营地是我们校园团契的同工非常熟悉的地方。我们每年至少会有2次时间来这边开会，4月跟11月。所以其实这边我们常常在这里吃饭啊活动，所以我对楼下餐厅的垃圾桶也蛮熟悉的。我个人是觉得这边的菜都蛮好吃的，希望你们期待在这边这个3天2夜的这些食物跟环境。第一次来到这个营地的人，请举手。哦，非常好，情况下几乎没有人来过嘛，来过这个营地的举手，换一下。你不要撇清关系，我跟你讲。那你会不会？所以是你介绍他们来这里的吗？我自己是觉得这个还蛮不错的。我也蛮喜欢这个，而且很便宜。对，便宜，然后又是，其实对我们来说，校园同工都觉得这里是很安全的环境。我们平常开会，我们是用下面那个大会堂，我们晚上去睡觉都是什么电脑啊、单枪都随便留在哪里的那种。我们是整个就是非常放心，觉得这里是自己家的概念。这么多年来也没听说谁电脑不见过，单枪也没有不见，所以我们都觉得这是一个让我们觉得舒适很像家的地方。你知道家的意思就是，通常那个你如果去外面看那个卖房子的那个样品，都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通常实际你真的住进去一个本来看起来像样品屋的房子，它一定会不像样品屋，因为呢，大家东西就很多啊，就会变乱啦，或者房子住一住一定会变旧啊。那样品屋一定是维持最新最美丽的给你看。可是就是这种有点旧的感觉的房子才像家。所以虽然这个营地它其实真的已经几十年的历史，它不是一个很新的房子。可能如果你期待是去住豪华大饭店，你就有点失望。但是听起来你们也没收多少钱嘛，那个钱可能只能去住豪华大饭店的走廊而已。所以在这边还是有个床啊，而且其实房间也还 OK， 我记得它有冷气吧。虽然其实我们4月、11月来是用不到冷气的，可是我觉得这边真的都还算蛮舒适，而且环境还可以啦。大家就享受一下。休息时间的话，其实它1楼有个游戏间，在那个大会堂前面，它那个游戏间里面至少有个那个什么手足球的那个，有，还蛮好玩的，我去玩过。其实它还是有一些小东西可以玩，而且还是偷偷告诉你，在我的印象里没有带篮球，没关系，各种像篮球场旁边地上应该就是不到篮球。至少我们每次来，我记得篮球都不是自己带的。对，可是呢，千万不要在这种大家要一起活动的时候偷偷跑出去打篮球，好不好？休息时间呢，其实我也蛮希望大家享受这个环境。我们校园同工非常喜欢这个，希望你们很喜欢。好，拉了非常久，来讲一下我们今天要讲的东西。你们觉得它够大声吗？真的吼，好。我自己声音也很大了，所以我们就暂时假装它很大声，因为我觉得万一我们到后面精神不好的时候，它很大声还是很重要。鸿儒跟我说，你们的题目叫做那些年我们一起，那一年，那一年我们一起，这一年，这一年，哪一年啦？什么后面是什么？我们一起种的芥菜种，我们一起种的芥菜种，这个题目是什么意思？有人知道吗？芥菜种是什么东西啊？
在圣经里面，耶稣是不是有提到过这个东西？有没有人知道耶稣提到芥菜种的时候说了什么？信心，我听到嘘的声音，是信心吗？所以听说你们这个灵修会是在讨论跟信心有关的题目。那第一堂我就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个，之前在准备我们暑假的营会的时候，我本来要把它放进去暑假营会的晨更，但是后来没有放的一段经文。没有放的原因其实很复杂，不是它不好，是后来我们觉得这一段故事，你们暑假都没有来参加我们的营会嘛？今天这次的营会呢，我有一天的晨更就改了3个版本，就为了要让它更符合那一天的思路。但是今天要讲的这一段是其中一个我后来没有用的版本，但是我把它带去了那个我们去小琉球的避旅，所以这一段呢，嘉靖在小琉球应该是有读过的。但是我们还是再来看它一下，因为其实我是很喜欢这一段故事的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在开始读圣经之前，给你们看一张照片，这是什么？海，很好，对，然后你们猜这是日出还是夕阳？夕阳。日出、夕阳，夕阳。觉得是日出的举手。好，谢谢。觉得是夕阳的举手。哎，好，谢谢。看起来势均力敌。好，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分了，不过还是夕阳。这个地方有没有人要猜猜看在哪里？小琉球。小琉球。其实不是。不要看到海就小琉球，这样我有一阵子都这样出行营销。其实我明天也要去小琉球，但是这个真的不是小琉球，这是我8月的上半个月我去泰国出差，这其实是泰国南部的一个海。然后这个海呢，我们其实是坐船在它的海边看红树林。你们知道什么是红树林吗？台南也有，说得很好。台南红树林在哪里？你知道吗？安平。台江，台江在哪里？安平。我们通常会去哪里看红树林？七股，很好。还有吗？什么四草之类的？安平。七股比较多啦，印象中七股四场内，嘉义好像鳌骨湿地那边好像也有，北部的话有淡水，反正台湾有一些地方有红树林。但是呢，我们那天去啊，这个地方有点特别，是因为你们泰国有没有去过泰国？你们知道泰国最大的城市叫什么名字吗？曼谷，很好。知道曼谷这个城市吗？有听过这2个字吗？曼谷是泰国的首都嘛，其实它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城市。那泰国最大的城市就叫曼谷，第2大的城市叫清迈。有听过清迈吗？有听到一个比较浑厚的声音说有，可见要有一点资历才有听过。清迈在泰国的北部，是泰国的第2大城。我们台湾的最大的城市应该是哪里？台北。如果第2大城市，你们觉得是哪里？高雄吗？真的、我一直觉得是台中哎。虽然高雄是直辖市，可是台中人口好像比高雄多。对，而且现在台中市也是直辖市，应该就是现在是5都的概念嘛。对，因为台中市的电话号码很早就变成了8码。你知道那个电话号码数字比较多，代表他们人比较多。现在台湾就是只有台北跟台中是8个数字，就是在台北你同学家的电话不算那个02，还有8个数字。我们台南是几个数字？7个数字啊，对。所以呢，我也觉得是台中。但是我去了泰国南部呢，它的第3大城叫做和爱。那这个和爱其实它虽然号称第3大城，可是旁边已经都是树了。就是已经是，我觉得它看起来很像。其实我觉得它的街景跟新营有点像，就是有些地方还是有很热闹的地方，可是也有很多地方就是已经有树有山的概念。新营有些地方也已经有一些大自然了吧，对不对？开始对，哎，是吗？还是我想错了吗？往边边走就是。往边边走嘛，对吗？吼，我想说不是吧？我想错了吗？对。然后我们到泰国南部去呢，我们坐船出海，看见那个红树林。它跟台湾的红树林的差别有2个，一个是它真的更大片，毕竟我们台湾是个小小岛，那泰国土地很大。第2是因为泰国南部没有什么人去过海里，它很漂亮，可
可是没有人去玩，因为你如果去 Google 新闻哦，其实泰国南部是一个大概每一季就是每3个月左右就有炸弹在汽车里爆炸的这种新闻。你去 Google 泰国南部泰南这2个字，但是不要现在拿出来 Google， 刚刚红露姐姐才说不可以用手机。休息时间你如果想 Google 还是晚上要 Google 的话，你自己 Google 一下。泰南就是随便 Google 出来的都是爆炸的，所以呢外国人就不敢去玩。那我们就很抛大的跑去这个地方，但是真的好漂亮，就是因为没有观光客，你知道一个地方还没有发展观光，它就会非常自然、非常原始、非常没有垃圾，有没有道理？对，因为人类真的很讨厌，到什么地方就要把垃圾留在那里，自己也不带走，所以这个地方很美，我们就坐着那个船，然后看红树林、看海。我觉得，虽然我们去泰国其实是去短宣的，可是也有一些机会。当地的宣教士就带我们去看他们当地的一些生活、当地的美景。那个宣教士就说，这个地方是他的自己安息灵修的地方，他大概自己就去过那个地方20-30次。这个宣教士在那边大概有6年的时间，6年去了20-30次，平均1年要去几次？好，用30来算好了，1年去几次？5次。5次的话，平均大概2个多月就要去1次，也是蛮厉害的。大概每个暑假都要去1次的感觉，这是一个他很喜欢的地方。我觉得我们来到一个灵修会，我也很希望这个灵修会，不管它是在哪个营地，可是就是你跟你们团契的教会员在一起，就是一个你喜欢的环境。可能我们的灵修会没有办法每2个月就办1次，大家马上就要开学了。可是就是你在这里，你可以像这个宣教士享受这片海，享受这个阳光一样。就是很享受这个环境，然后在这边觉得跟上帝更近。后面还会有几张照片跟我去泰国有关系，那就等一下讲到的时候再讲。我要让你们看一段的圣经，这个单箱好像某个角落会有点糊掉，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清楚。你们来有自己带圣经吗？有，好，很好，因为我们下午会看一点点旧约，但是今天这一段，现在这一段我有打在上面，如果说大家还看得到。我们就一起来念好了，好不好？我们14到27节没有很多嘛，不到10节。为了提振精神，我们全部的人一起把它念完一遍哦。预备，开始。耶稣到了门徒那里，看见有许多人围着他们，又有文士和他们辩论。众人一见耶稣，都甚稀奇，就跑上去问他的安。耶稣问他们说：“你们和他们辩论的是什么？”众人中间有一个人回答说：“夫子，我带了我的儿子到你这里来，他被哑巴鬼附着，无论在哪里，鬼捉弄他，把他摔倒，他就口中流沫，咬牙切齿，身体枯干。我请过你的门徒把鬼赶出去，他们却是不能。”耶稣说：“唉，不幸的世代啊！我在你们这里要到几时呢？我忍耐你们要到几时呢？把他带到我这里来吧。”他们就带了他来。他一见耶稣，鬼便叫他重重的抽风，倒在地上，翻来覆去，口中流沫。耶稣问他父亲说：“他得这病有多少日子呢？”回答说：“从小的时候。鬼屡次把他扔在火里、水里，要灭他。你若能做什么，求你怜悯我们，帮助我们。”耶稣对他说：“你若能信，在信的人凡事都能。”孩子的父亲立时喊着说：“我信，但我信不足，求主帮助。”耶稣看见众人都跑上来，就斥责那污鬼说：“你这聋哑的鬼！我吩咐你从他里头出来，再不要进去。”那鬼喊叫，使孩子大大的抽了一阵风，就出来了。孩子好像死了一般，以致众人多半说他是死了。但耶稣拉着他的手，扶他起来，他就站起来了。好，我讲下去之前，我们先一起做一个祷告。耶稣帮助我们，当我们在读这一段故事的时候，求你让我们也更多理解你的心情，理解这个爸爸，理解这个儿子的心情，也理解在这个事件中间每一个人的心情，让我们更多去体会主原来当我们来到你面前的时候，
我们就是可以把各样的事情带到你的面前，求你给我们信心，求你透过这一段短短的经文，在接下来的20几分钟，你对我们说话，给我们力量。谢谢主耶稣，听我们祷告，我们祷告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